欢迎你学习 C# 语言。在开始正式的学习之前，我们有必要了解一下微软的 .NET。.NET 是美国微软公司推出的软件开发和运行平台，允许应用程序通过 Internet 进行通讯和共享数据。而不管所采用的是哪一种操作系统、设备或者编程语言，从用户的角度来看，不管我们使用的是电脑还是手机，都能愉快地使用同样的应用程序。从软件开发者的角度来看，由于 .NET 平台与编程语言无关，我们可以使用自己熟悉的编程语言在 .NET 平台进行快速开发。在众多的编程语言中，与 .NET 平台一同诞生的 C# 是 .NET 平台中最优秀的语言。 .NET 的核心框架叫做 .NET Framework， 是 .NET Framework 赋予了 .NET 丰富而强大的功能。从2002年的 1.0 版本开始， .NET Framework 经过多次升级，目前的最新版本是 4.5 版。经过十多年的发展， .NET 平台日趋成熟，运行 .NET 程序的设备也越来越丰富。随着智能手机的快速发展， .NET 程序开发也打开了美好的前景。在本门课程中，我们将从 .NET 平台和 C# 的基本概念开始，深入地介绍 C# 开发的语法、程序逻辑、 Visual Studio 的使用技巧以及常用的算法，结合与课程相关的练习题和编程练习，使学习者能够得到全面的锻炼。相信你经过认真学习，也能够成为出色的 .NET 软件开发工程师。